主料，玉米一根，花生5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葱、香菜、枸杞、鸡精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准备好食材，玉米和花生都是蒸熟的，葱和香菜切碎，枸杞洗净，用水浸泡10分钟。煮热油锅，倒入玉米粒和花生，煸炒2分钟，放入盐、鸡精煸炒，再放入枸杞、葱、香菜煸炒均匀即可。烹饪技巧：玉米和花生蒸熟再煸炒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